空气突然安静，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。我在大雨刚停的夜晚，一个人游荡，酒意浓，离人心上酒意浓。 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你的成全。时间是让人猝不及防的东西。等等，这就是我了。如果你开心的话，请和我一起唱歌；如果你不开心的话，我会像这样变成花来给你唱歌。只要是你喜欢的声音，我都可以变给你。当然，还是希望你们能最喜欢我了。 我是偶像练习生，我是宇浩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呀！谢谢大家。